我在梦游的弟弟手上绑了一条绳子，现在才是噩梦的开始。家里人如果有人梦游的话，大家都会很担忧。一开始，所有人都会有点担心，梦游的人会伤害到自己，或胡乱走到房子外面去。这些担忧不是没有道理的，因为梦游的人本身意识不到自己的行为，而其他人通常都在睡觉。直到我们早上醒来，发现所有的门窗都开着时，才意识到我弟弟会梦游。由于我们生活在农村地区，所以除了可能有游荡的野生动物之外，没什么太大的危险。尽管如此，作为哥哥，我父母还是安排我监护着弟弟的行动。是这样的，我们俩住一个房间，所以我父母觉得如果弟弟梦游的话，我能及时发现并把他找回来，不要叫醒梦游的人。这句老话并没有你想象的那么严重，只要你轻轻地叫醒他们，让他们意识到自己的情况，他们就不会伤害自己或被吓到。一开始我们试着在门上装铃铛，不过这没能把我叫醒，所以我父母又试着在地上放了塑料纸。我们尝试了所有你能想到的方法，好让我弟弟起床时叫醒我。接着我父亲想到了绳子的办法，每天晚上我和弟弟都会在手腕上绑一根长长的绳子，然后睡觉。不管他什么时候起床，只要他走出房间，都会很快把我拽醒。这样在我弟弟打开家门和遇到外面的野生动物之前，我都能及时把他带回床上。而我慢慢习惯这一切，绳子、拖拽、找回梦游人，把弟弟带回床上。有些晚上他不止一次的起来，也有的晚上他根本不会梦游。他睡着时没有说过什么可怕的话，没有经常去的奇怪的地方，打开门窗时也没有什么目的。被问起这件事时，我弟弟只说他的梦与他的行为没什么关系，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打开家门。这种情况持续了差不多一年，才终于逐渐平息下来。我们睡前慢慢开始不再把绳子绑在胳膊上了，因为我弟弟不梦游了。七月下旬的一个晚上，我记得我们去河边玩了一天，所以比平时早了一点上床睡觉。整整一个下午和同龄的孩子们在玩水，在附近的公园里跑来跑去，自然是累坏了。晚上不知道什么时候我醒了过来，因为去年一直在照看弟弟，所以我一般睡得很浅。我记得由于天气潮湿，我感到又热又黏，于是我起身打开窗户和风扇，希望空气能流通些。但当我转身回到床上时，我看到房间门打开了，门缝大约有4-5厘米宽。眼睛适应黑暗的环境后，我意识到还有别的东西，一张脸，就在门外，一张苍白的小脸贴在门缝上，一只棕色的大眼睛盯着我。意识到眼前是我弟弟时，我松了一口气，他站在门外一动不动，很可能是又在梦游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镇定下来，抓住了门把手。快回床上去，大哥，你就不能有一个晚上表现得正常点吗？然后我砰的一声关上门，回到了床上。我当时态度不是很好，但你知道吗？我已经厌倦了。经过漫长的一天后，我只想睡觉。如果他想在外面站一整晚，那我也不想管了。第二天早上起来，我妈妈做了早餐。我们在桌旁坐下时，我发现弟弟还没起床，这很奇怪，他一般都会起得很早。瞧，今天是睡过头了吧？我一边漫不经心地在华夫饼上戳来戳去，一边问道。我爸爸放下咖啡，从报纸上移开视线，困惑地皱起了眉头。瞧，昨晚去安迪家了，他说，然后他的脸色又渐渐变得温和了，然后咯咯地笑了起来。你睡得早，所以不知道。我突然不觉得饿了，我的胃翻腾起来，喉咙发紧。他昨晚什么时候走的？就在我们回来的时候，你刚上床不久。我担心可能是自己出了什么问题，所以没有告诉父母看到了什么，而是在我弟弟当天晚些时候回家时，决定重新使用绳子，只是为了以防万一。乔看上去很困惑，但还是同意了，还开玩笑说我们会永远绑在一起，这在某种程度上也算是对我的一种安慰吧，因为绳子能给我带来安全感。
事实也确实如此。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我和乔都睡得很香，没怎么发生梦游事件。我本想再次把绳子解掉，但还是决定再绑一晚，反正对我们俩也没有坏处，只要确保他不会起来乱跑就行了。我觉得绑着绳子的时候，我们俩都能睡得更好。睡到一半，突然有人狠狠地拉了一下我的胳膊，把我拽醒了。四周一片漆黑，只有我的闹钟发出一点微光，上面显示的时间是凌晨2:25。乔梦游的时候通常不是这个时间起身的，但这也说不准。我叹了口气，掀开被子从床上下来。就在这时，绳子那头再次狠狠拽了一下，差点把我撂倒在地。我的火气一下子就冒了出来，我以为他一定是因为那条绳子勾住了什么东西才想把我拽出来。于是我平复情绪，快步走向那扇已经打开的门。这时我发现了不对劲，绳子的长度最多也只能让我们保持10几厘米的距离，但这一根要长得多，一直延伸到了走廊和拐角处。瞧，我轻轻地喊道，这感觉很不对劲，但我还是沿着走廊走了过去。就在拐弯时，正好第三次被绳子拉了一下，这个绳子延伸到了厨房，那里有一扇通往地下室的门，这扇门现在大开着，绳子往下延伸，拉拽的力量也越来越大。我不耐烦了，这一点也不像乔，而且他以前从没去过地下室，更别说动手拉绳子了。乔，你醒着的吗？你这恶作剧一点都不好玩。这次我的声音大了一些，慢慢地向那扇敞开的门靠近，同时绳子开始疯狂地震动拉拽，就好像是在进一步催促我。我越靠近，他就变得越兴奋。到达门口时，那绳子非常猛烈地拽了一下，我差点再次失去平衡。听到身后开门的声音时，绳子的拖拽停顿了一会儿。睡眼惺忪的乔从我房间对面的厕所走了出来，他眨了眨眼，一边打哈欠一边用一只手揉着眼睛，而他的手腕上并没有绳子。突然，那根绳子开始用比之前更大的力量拉我。我大叫一声，踉踉跄跄地走到了通向地下室的第一级台阶上。乔发现了我手腕上有绳子，而他手上没有。我意识到地下室里的那个人，或者说那个东西，并不是他。地下室传来一声巨响，那是黑暗里低沉的呻吟声。接着，我听到弟弟跑过来，在我身后传来慌乱的脚步声。他抓着我那只空着的胳膊，一边试图找东西割断绳子。我听到厨房的抽屉哗啦一声打开了，然后他拿出一把刀，用另一只颤抖的手割着绳子。地下室的声音变得特别大，这时拖拽停了下来，绳子断了。我和乔都仰面摔倒在了厨房的地上。绳子切断后，那声音就停止了。地下室的门剧烈地摇晃着，然后在我们面前砰的一声关上了。那天晚上，我跟乔都失眠了，我们蜷缩在一张床上，打开了房间里所有的灯，就这样一直等到太阳升起，我们的父母起床。但是他们不相信我们的话，说他们什么也没听到，睡得很香。他们说我们一定是产生了幻觉，或者都梦游了。不管怎样，我知道地下室的那东西不是我弟弟。后来我再也不愿意在手腕上绑绳子了。我对终于能上大学这件事儿一直都很兴奋，但真的来到大学之后才发现现实跟想象却截然不同。我一直梦想着住在宿舍里，认识新室友，交更多的朋友，也许还能遇到生命里的另一半。但是过完第一个晚上后，这些短暂的梦就破灭了。我们当时选了只有一个室友的宿舍，我是在照片墙私信中确定的室友。萨拉是来自亚利桑那州图森市的新生，他看上去人很好，我快速浏览了一下他的动态，这让我对他的生活有了大致的了解。他热爱摄影和一切艺术的东西，他家里还养了一条叫巴迪的狗。当然，我是在搬进来的那天才见到萨拉本人的。亚利桑那州炎热的天气让我出了一身汗，我带着自己的行李爬上四楼，他在宿舍里迎接了我。我还了解到关于他的两点信息：一，他看上去很注重形象，就算是吹龙卷风，他也不允许自己的发型弄乱。二，
他非常喜欢粉色，就连他的床铺全都是粉色。我一直认为我们最喜欢的颜色可以反映出我们的性格。我们的父母很快就离开了，我们不舍得告别，说了些类似于一定要多打电话回来这样感伤的话。我不算是外向的人，但是我还没反应过来，萨拉就开始低头在手机上找起聚会和其他周末活动。来嘛，他低声说道，别这么磨磨唧唧。我决定礼貌地拒绝他晚上那喝酒狂欢的派对，找了个借口说要收拾行李。住在宿舍的第一个晚上，我熬夜到差不多凌晨两点，忙着适应环境，装饰宿舍里属于我的那一部分，好让他看上去不要太冷清。而萨拉还没回来，我还没有他的手机号，没法给他发短信。而且我也不想在搬了一整天东西之后还要去搭理一个喝醉的女生。快进到凌晨五点，我听到门锁轻轻地打开了。让我感到很吃惊的是，我看到萨拉悄悄地在房间里走来走去。虽然昏昏欲睡，但我还是警惕了起来。试想一下，谁能在喝得这么醉的情况下还能把动静控制得这么小呢？我翻过身去看看是什么情况，然后发现自己和室友的脸都快贴到了一起。我猛地后退，撞上背后的砖墙，发出一声恐惧的尖叫。可他还站在那里，没有移动，也没有退缩，只是站在原地，带着威胁性的笑容平稳地呼吸着。五分钟过去了，他仍旧一动不动地站在那里，但他一直笑着，直到嘴角满是口水，最后滴落在我的被子上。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在梦游，但我真的被他吓到了。抑制住自己的恐惧后，我平静地向他伸出手去，把手放在他的双臂上。几次剧烈的摇头后，他突然恢复意识，但对刚才发生的事情只字不提，而是用裸露的手腕擦了擦嘴唇，把剩下的口水擦掉，然后跟我说了声晚安，接着躺回了他的床上。我本以为这次只是个突发状况，但是从那以后，这种事每天晚上都会发生。我告诉了宿管，在白天的时候跟拉萨讲过这件事，也咨询过我的朋友和父母，但他们都说这是梦游。我知道每个人在梦游的时候都会有不同的表现，但问题不仅仅是微笑。有一天晚上我醒来时，发现他蹲在浴室的水槽旁边盯着镜子看，要是他保持沉默的话，我可能就继续睡觉了。但他一直在跟某人说话，不是他自己，而是别的什么人。我听到一点对话，他在问他们什么时候能让他回家，还说他快要完成任务了。我翻身翻得太快了一点，身下的弹簧突然发出声响，被他听到了。他的注意力立刻就转向了我，周围一片漆黑，但我还是能看出他的脖子以一种人类做不到的方式扭转着。然后他从镜子前走开，骨头嘎吱作响，拖着脚再一次朝我走了过来。他露出可怕的笑容，牙齿暴露在外，还流着口水。他再一次跟我面对面时，他低下身子凑得更近了。你是最后一个，他气喘吁吁地拍着我的脸生气地说道。我不想知道那是个什么任务，而且我也不想知道这些细节。他说完那句话就爬上了床，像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这已经持续快一整年了，这学期快结束了，我真的希望时间能快点，我想尽快离开这个宿舍。